没想到有一天坐飞机不再看窗外的风景，不再换着花样把飞机餐摆得好看，头顶上的电影也与我无关，而是抽出飞机上的杂志，翻到11月刊的第72页，这样就可以翻到我自己了。当然，这是托了大家的福，可我又是托了谁的福，一口气爬上大南山呢？临近的落日，还是羡慕着飞机上的乘客可以与太阳肩并肩，包括考场里修高的冰火两重天都不是。而是这个，我真的太想去追上去看看谁吃的甘蔗这么香，可把我给馋坏了。深圳的夜景真的很特别，因为它只有晚上才能看得见。开玩笑的，深圳的夜景呢要横过了拍，这样你会发现你的手机没有锁定旋转。下山最难的不是迷路找不到路，而是迷路找不到路的时候还要被路嘲讽。看，我发现一个拉链，我要做件好事，我要把它拉链给拉开。不是吧，没钱包。后半夜出了山去吃了个周饱，亮珠心呢本来不想点了，可是咱就是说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办？换你能下去手吗？回去睡的路上看了个大月亮，真不远。起了大早去吃早餐，我怀疑他们是饥饿营销。我吃饱了来的时候他们从来不排队，在这儿吃饭要4个人拼小桌，点得快一点呢就能多占点桌面。吃饱了撑了，去火车道等火车，也没等到，也没排到。深圳的秋名山其实大部分深圳人也不知道，因为白天是隐身的，晚上才能看出来。上了山呢就要点合适的山根听，要不然怎么加入车队呢？虽然只有几百米的公路，潦草的几个弯道，但是你仔细看，左上角封闭道路啊！下山的时候跟着加分车走了好久。如果从这儿飞上去的话，这保安会拦我吗？这里是深圳的外地小吃街，湖北的锅盔，潮汕的花甲粉，湛江的烤蚝味，反正和深圳就是没关系。你觉得老远踩的姿势帅吗？我的姿势也帅，记得不压身啊！注意了，芒果直接切块，然后再加冰块，记得要掺水，不掺水别人买不起。比头大的芒果汁就出现了。我不是让你看比例啊，你仔细听。我旁边大男人出门在外要顾着你们俩。不懂就问，垃圾请人桶是哪儿的方言？第二天要去接客户，把衣服洗了吗？干净的去。谁知道洗衣机封了，就只能穿着湿衣服去接客户。春天小花旅行团，猜这次谁报了名？